好奇怪啊，感觉不像有人在这儿开工作室的样子。他自己的订单怎么不自己做呀？他说他临时有点事儿，让我帮个忙。来了，稍等我一会儿，我马上就换好了。哥，那车挡住货车卸货了，挪一下。我去挪一下。范总，江小姐体内的芯片还没有到能取出的时候，可能还需要再观察几天。我没有时间了，你必须把她体内的芯片给我取出来，我就是要回收的数据。她的死活跟我有什么关系？范总，我们已经坚持了这么久了，提前取出就前功尽弃了。观察江小媛这么久，我可以确定她已经接触到那个临界点了，只有等她自己克服过去，我们收集到的数据才是有用的。我没有时间了。